在运动场顶头，有奖金包啊，对于队员来互相竞争，不管是情人组，或者是社会组的比赛，拢非常精彩，互现场是充满紧张的气氛。 主办单位嘛，探讨这个机会来做戒毒片的宣导，让少年朋友会当了解毒品对身体的危害。就是虽然毒品的宣导都很长，可是就是大家就是借由打球就来拒绝毒品这是一件很好的事情，这样子可以听一些宣毒品的宣导嘛，就不要乱吸毒。暑假完毕啊，就要去上课了，啊，有的要到工作岗位上，所以我们利用这个暑假的时间啊。 啊，来推动拒绝毒品这个运动啊，来一方面啊，来促进我们这个南投县啊，青少年这个身心健康啊，来锻炼他们的身体啊。为着唤起青年朋友做伙杜绝毒品的决心，中暑进冬的休闲活动，国民党南投县东部特别举办南投县第三届青钢杯拒绝毒品的篮球比赛。 毒品篮球赛已经办理的第三年了哦，那这是我们南投县党部青工会，那时候跟我们各乡镇的青工会长大家共同集思广益，找出一个最适合我们南投县青年大家从事的活动，那又跟社会校园的一个毒品泛滥的做一个防治工作哦，所以这三年来办理的成效很好。学员之间呢，都希望能够培养啊这个正当善良，而且啊对身体有益的。 所有的活动，拒绝毒品，这个篮球比赛非常的有益。这次的比赛在玻璃顶来举办，和许多青年朋友，也就是社会人士，拢同齐过着一个无同款的假期。记者张木雄采访报道。